儿子回来了。飞机，哇塞，好酷啊！今天带我闺蜜一起去看别墅，哎，她人呢？这里有个柚子树，我带你去看房子走。你好，有人吗？好洋气奶奶，奶奶你好，来，您带我们参观一下好不好？这个谁住？这个我大儿子，几个儿子？ 2个儿子，2个女儿。儿子是做什么工作？要培训骑行飞机飞行员。那您坐过他的飞机吗？哎呀，回来呀，都坐飞机。坐飞机跟打的一样。那个是女儿的房间，那个是外孙的房间。哦，刚奶奶说她家有个停机场啊，厨房的顶上厨房的顶上有个飞机坪，可以停3个飞机。坐飞机怕不怕？坐飞机不怕，我老妈90多岁，她都说坐飞机很平稳的。我问题好多是不是？哎呀，没有。我觉得奶奶好亲切的。您家那个房子花了多少钱？没有数字的也没算过，围墙花了多少钱？好像有3位数吧。几百万。您觉得花这个钱心痛不？这有什么心痛呢？我们陈家的根就在这里，你花在这里的钱我不心痛。就是一个房子，就是一个传承。就是啊，对啊，看到那里有那个柚子树，我开始差一点摘了一个。可以摘啊，你等一下带几个回去啊。可以摘的，还有这个金钱菊。你换了新手机，对啊，多少钱买的？ 1700，这么便宜啊！我卖了旧手机，然后加了1700买的。我给大家强烈推荐最近在网上很火的转转 APP， 在他家回收手机价格是真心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，而且很方便，就像点外卖一样，在网上下个单就有人来收，而且他们还能回收平板、笔记本、手表、耳机。你也赶紧去试试吧。奶奶，平时你几个人住这里？怕他们没回来，我1个人做的。那走了2年多了。儿子回来了。飞机，哇塞，好酷啊！快递，这是真正的空运。这架飞机得花多少钱？这个飞机1300万，会一键启动吗？一键启动啊？就跟开汽车一样吗？比开汽车简单一点。你有几架飞机啊7、8台。你的这个财力这么雄厚，你家这个别墅为什么不建得更豪华一点？他们想怎么弄，就让他们怎么弄。因为我们一参与就会不开心，需要我们的时候给你们费用就可以了。你当时是怎么就是变成飞行员的？上飞行之前是修摩托车的，偶然的机会就接触到飞行了。我打工的时候年薪100万，私用执照、商业执照、教员执照，现在我是民航局的一个检查员，执照的费用的话100-200万。门槛还是挺高的。刚刚第一眼看到你的时候，觉得你看起来好凶。我很丑，可是我很温柔。我是李欢，关注我，带你探访100栋乡村别墅。就是